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649期的节目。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魔方推出的诈骗军事颗粒当中的其中一款。然后它的武器的话呢，这个长柄武器啊是放在这里。那我的话呢，拿到的时候呢，我以为我是不是拿到瑕疵品了，因为它这里是没有握住的地方，它是靠着一个借位的方式呢，把武器卡在这个地方啊。真亏你想得出来。那其他的话呢，则是一把这个类似于是火箭导弹一样的枪。然后整个玩具的话呢，完成度可以说是非常的惊人，特别在变形的部分呢、这一期我们主要会把整个部分呢放大部分的时间放在变形上面啊。你可以看到下后面的话呢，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碎啊。前面的话呢，造型真的是很漂亮。然后它的一个假轮胎啊，两个，一共有四个假轮胎。那真正的轮胎的话呢，拆成两半折在后方这里。背包处理的很漂亮啊，面雕也是比较好看，可以说是人形的话呢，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完成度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可动啊，头部是一个球冠，手臂360度的转动没有问题，二头肌也可以转动，手肘超过于90度，那拳头也是可以转动的，腰身左右转动没有问题。裙甲的话呢，侧边啊打开之后呢，就可以做一个侧踢了啊，前后左右踢没有问题啊，膝盖的话呢，也可以弯超过于90度。脚踝的话呢，也有不错的一个接地啊，整体来说的话呢，人形的这个美型度的话呢，从正面来看呢，可以说是没有什么问题啊。那我们的重头戏呢，还是放在它的变形上面啊。首先的话呢，手臂呢这个地方转过来，然后的话把它给打开，推上去，这里盖下来，到这边，手臂先到这里。记得啊，这个地方还是建议先把它给变形完成好了啊。这个也可能是说明书里头我唯一看得懂的地方啊，后面我已经完全混乱了啊。然后呢，把这个胸口前面这块给打开，整个胸口这里给打开，整个给拉出来，整个都给解开。啊，几乎我们可以这么说吧，魔方的有一些变形，就是你看得到啊，能够动的零件你通通都给它动一动啊，可能就变好了啊。然后这个地方给旋转180度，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胳膊给放进去之后呢，转到内侧去啊，转。然后这一片部件记得翻上来，我们要把手臂呢藏到吉普车的这个车头里头。然后这里记得啊，推进来之后呢，要把它往内推到底。推到底就是说呢，这个凸要转成是这个面啊，这样才算是推到底了啊。到这边，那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我们把它给转进去之后呢，啊，这里要利用这个尼龙的韧性等等这些东西啊推进去。那这还没推到底啊，要把它往内压进去啊，整给往内压进去，好，压到底了啊。压到底之后的话呢，这个它的这个头在这里啊。头转出来之后反转180度，然后塞到这个中间啊，各位记得这个画面啊，请记得啊，这是必须达成的一个画面之一。那这个地方记得先挑出来哈，先把它给推进来，这边推上去到这里，好了，那车头到这边差不多。那再来我们把这个部件两侧部件给打开，一样啊，你看到能翻的东西统统把它翻出来，包括这一块部件，这个车头这个部件翻出来，好，翻到这里，还有里面这块部件一样，通通把它给翻出来，那就把它往上包上去了哦。这里有一个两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嘛，在这里，这个吉普车这里结合上去，然后这个部件的话推上来到这里，除了这里扣进去之外啊，轮胎你要记得啊，轮胎这里有个洞啊，这里有个凸啊，这轮胎你要稍微调整一下，调到一个特定角度，这样过来，那个轮胎这个部分呢才能够扣进去，上方这里也才能够扣进去啊，这里也是一样的啊，这里轮胎转一下啊，到这里啊。好的，到这边，这个轮胎这个角度比较特殊，把它给转进去，这里一样，把它给扣上去。好，那么这个车头就完成了。其实变形的难度还是颇高的。那这个地方整个推过来之后到这里，到这边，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进行它的一个腿部的变形啊，也是一样非常的复杂啊。首先我们把这个啊。这个零件要记得翻到这里，然后腰转180度之后呢，再紧接着呢把这个腿也转180度，然后呢我们就开始进行啊，就是魔方所有你常见的这种看得到的，你通通能打开，你通通把它给打开。它的关键只有两个，一个是这个正面这个颈部这个部分呢，里头有块部件翻出来，翻转180度到上面去。在里头的东西呢，我们从侧边来这里稍微看一下啊，你会看到呢里头有这一块部件，最大片的这个部件，这里有一个转轴，在这里转轴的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们要把它给转到外侧来，转到外侧，哎，就记得啊，把它给转到外侧，
其他部分呢暂时先回复一下原状没有问题。这个部件的话，这里打开，打开出来之后这里合上，然后的话呢这里有一个旋转的轴转过来，它一会儿的话呢它就形成车子的侧边，然后中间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这里啊，记得收纳这个部分其实也不难了啊，把这个部件折进来，折进来，转进去啊，到这里你看得到的能转动到的东西你通通给它给转动啊，然后这里有个凸啊，跟这里黑色的这里把它给组合，黄种人跟黑种人的组合啊，非常非常非常少见啊。然后的话呢基本上已经到这边已经差不多了啊，你会发现这个地方侧边这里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在这边啊，把它给扣上去到这里，然后的内部的话呢这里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在这里一样的把它给扣上去，好，侧边也扣，这里也扣，然后这个地方里头这里有一片小部件，把它给翻出来到这边把它给扣上，好的，到这边。那这里的话呢它是有一个两个凸跟两个凹的一个缺口在这边啊，各位应该能够看得清楚，我们也把它给扣上去，一并的把它给扣上捏好。那么这一侧就算变形完成了啊，看上去呢变形还是很快，但是如果你一开始看说明书，我保证你变得非常的痛苦啊。那这里的话我们一样先把你看到能打开的通通都给打开来，通通都给打开来，打开来啊，到这边，然后呢这里里面这块部件，这块部件翻折出来，内部这一块部件翻出来，这个大家转到上方去的，然后呢这里有一块转轴在这里把它给转出来，内部的零件呢给翻出来，往上提一格之后翻过来，然后这个转轴把它给转到侧边来到这边，好，然后内部这个部件的话呢这里有一片部件，记得把它给翻出来，这里记得把它给翻出来，好，到这里。那内部的这个部件是怎么样呢，这里有一个部件反折，这个地方这个凸把它扣进，这里面有个洞，推过来到这边，脚掌折下来，折进去之后把这个把这个叫什么，脚掌翻进来到这边，好，翻进来到这里扣上，然后记得这个黑色部件嘛，这时候变成椅子朝前面，这里各位看我现在变好像已经很熟练了，对，其实就是它第一次变形的时候你会觉得说非常的痛苦啊，就是怎么回事，但是后来的话呢如果你能想通一点，就是说啊，你就是看得到的能打散的你统统都先把它给打散，通通都把它先打散再说啊，这里要记得扣上去，然后就是你反正它的每一块零件几乎都会动到，所以你每一块零件把它移动过之后，你就去找它下一个结合的一个位点啊，这不是废话嘛，对不对？这里里面有一个凸跟凹，这里也有一个咬合，咬合上去之后内部这里再对一下凸跟凹的一个位置啊，对了，还有一样东西啊，就它这个外挂的这个东西它是要扣到这边，所以这个两腿我们先把它给打开好了，这里好，然后就把它给密合上去啊，到这边 OK。 那这个挡风玻璃下方的话呢，这里就没有什么好提的，就直接把它压到下方而已，然后稍微的前方后方捏一下，然后你就会发现它的滚动性其实还算可以，非常的不赖。那它的外挂的武器就这边把它扣上，那另外一边的话呢凸把它给扣上，以及呢它的最后有一个这个后方这里如果再加上这个轮胎扣上去，哎，这个整个变形的话呢啊，就算是大功搞成了啊。我们来看到这个诈骗的载具的形态啊，首先的话呢它的机器人的部分可以说算是被打散的非常的均匀的分配到内部啊，两手完美的收在车头。那么两腿的一个变形的话呢，就是一开始看真的是非常的恐怖了啊。那我还是那么一句话，你把能看到的东西呢全部都给打散，然后你就可以再去把它重新做一个组合，非常非常的有挑战性。但是变过一两次之后，其实你就真的会把它给记住了啊。然后车头啊，这里这些部件，因为魔方的话呢，由于尼龙材质的关系，它的一个这个漆面的话呢，就不是很容易上的样子啊，所以它的涂装比较少。那这个轮胎全部是打铆钉的，滚动性的话呢就我觉得算是还可以，可以再变得更好一些。
那最后的合体的腿的一个状态呢，就是把这一个脚掌的话呢给安插到吉普车的尾部，然后这个玻璃部件呢在盖下来之前呢要把这个方向盘呢给转移到对侧啊，大概这样就行了啊。那整体来说的话呢，它的组合的一个过程我想是会比较简单了、啊、但是在人变车车变人的这个过程当中呢，真的是步骤非常的复杂。不过诚如我所讲的，变过一次之后的话呢，这个记忆点还是比较强的啊。那利用尼龙的这种特性的话呢，开发了这款产品的话呢，在变形的乐趣度上还是相当足够的，还是相当足够的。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讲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